上回说到，那个接连打败扫地僧与虚竹的神秘少年叫做乔北明，他是尤坦之收养的一个孩子，从小跟随尤坦之学习武功。尤坦之将自己这些年修炼的所有武功整理汇总成一部修罗阴煞功，这修罗阴煞功的掌力阴寒之极，渗入对手体内，让其遍体生凉，血液欲凝，比起冰蚕神掌威力更甚。而乔北明不仅练成了修罗阴煞功，还自创西宫大法与百毒真经。乔北明凭借此三大绝技打遍西域，创立了天涯海阁。乔北明在吸取扫地僧百年正宗佛家内力后，武功已经达到正邪合一、超凡入圣的境界。自从扫地僧与虚竹接连死在乔北明手中后，江湖武林无不震惊。本来能够与乔北明一战的只有大理皇帝段誉，可段誉自从当上皇帝之后一直勤于政事，加上本身自己就不爱习武，导致了这些年武功一直停滞不前。中原武林人士向段誉求助之时，都被其已不再过问江湖之事而推辞了。一时之间，江湖武林该何去何从？虽然段誉不想出手，但是段誉的儿子段飞却不忍武林遭此浩劫，决心出手相助。段飞是大理的逍遥王，为段誉与皇后王语嫣所生之子，从小酷爱武学，学尽了大理段氏、逍遥派及王家蓝环福地的所有武学，再加上这些年行走江湖，吸取了不少武林败类的内力，武功比起父亲段誉可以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。段飞自知乔北明吸取扫地僧百年内力后，武功已经达到正邪合一的超凡之境，修罗阴煞功已经由邪入道，威力无穷，若想打败乔北明，必须得有一套可以克制他修罗阴煞功的武学。段飞决定前往缥缈峰灵鹫宫查看逍遥派的藏书典籍，看是否可以从中找出破解乔北明武功的方法。段飞是否可以找到破解之法，又是否可以练成神功打败乔北明呢？欲知后事如何，请看下期视频讲解。喜欢的大侠可以点赞关注一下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谢谢各位。